歌曲是咯，请 V 陈 V 啊，陈 V，你给人家改姓了，对，忘记。他如果再来听到，我一定很难过，连我的姓都把我改了。对啊。天空啊，有落水啊。你也变瘦嘞，变帅嘞。对，因为有戒酒这样子。啊，戒哦，难怪没那么肿。喝太多。对，音乐人很多都是要靠酒啊。应该就吃到你今天讲话比较清楚。老年大擂台，老爷共下來，大家好啊，豐富哈。來，今日大家好。嘿，今日中央係人嘅老年特別嘅吧，上去大哥先衝客家山歌啊。對，今日係邀請到人哋客家嘅啊非常優秀嘅歌手來到我哋節目當中。歡迎。係啊，歡迎 V。歌廳非常優秀嗎？優秀，全部都黑哦。哎，英國黑吧？不優秀怎麼有可能出唱輯呢？出唱片呢？對不對？一定是很優秀嘛。余聰樹也不對啊。那余聰樹，那是我啦，我這種才叫爛魚。已經叫果房咧。今日有唱到差唔多咧。比陳水平。誒，咩陳水平啊？咩黑啊？咩酸黑？咩酸黑？要酸黑啦。因為今天他們有重要的任務。冇唔錯啊，設計作品可以發表嘛。我發表跟他家來談。誒，唔該，你當然冇人隨便的啦，係嘛？哈，他們都端坐。對，不是說你想要來打歌就可以打歌，雖然是一個小節目啊，收視率也沒有說到很高，對不對啊？但至少在客家界來講，你客家界獨具鰲頭獨佔鰲頭。哦，真的，我不敢這樣講，算是很多人關注的一個節目。對啊，尤其因你的關係啊，因為你的關係。沒有啦，沒有啦啊！所以今天大家對你們來講是一個很大的挑戰。哦，打歌之前，這個製作人真的是也有點壞了。他就打歌就直接打歌，哎，他們這優秀的歌手啊，的後的從國外本他個堂，哎，不是我要打歌還要先唱客家山歌。山歌還是山歌呢？這對他們來講是真的是一個很大的挑戰。係啦，唔過佢哋都非常的優秀又囂張嘛，可能好似起來一夾吧。所以你們有信心嗎？有。恐龍，你怎麼不拿麥克風講？有嗎？有啊。有哈。你確定有？佢大概都非常有磁性啊，知道。有書縫的，哦，有縫都厚很。新縫呢？還有那個聲音。真的。哇，小孩子看到他都。尬派跟他多誰？好啦，給親厚啦，給親厚啦。對。他在談笑之中又會教育小朋友。所以我覺得我們的下一代應該是完蛋了。不是從你開始。好冇啦，開玩笑啦，哦。好了，對，這等於哎，你們這是一個挑戰，所以就是要有點比賽性。哈，有唱到評審欣賞啊，評審欣賞，你那個卡牌啊，用在眼前呢就過關了，就說在大寶位嘞，2個圈圈就過關了，2個圈圈拿上面一點，2個圈圈就過關了，2個圈圈就過關了，就過關了，那就希望老師們多給他們2個圈圈，啊，讓本來要得安尼優秀的客家人哈，客家子弟，迄咩的，本來後堂的歌曲都充滿客家腔，啊，來歡迎今晡的評審欣賞2位哈，來歡迎蔡志國先生、羅英先生，好啦，啊，2位先生好 ，Vito 哈，不要讓你們有太緊張，有太大的壓力，啊。我們就請老師來示範一下，瘦身有成的羅英英先生來帶來後堂的歌曲來，歡迎。老年
姿嘞，腰是腰，屁股是屁哇，股，白璧无上围瑕，是上围哇，哎厉害呢。没啦，现在怎么了？了？你到底是发生什么事？没有啊，就比较发生那个健康啊，较健康啊。哦，抽都健康，你知道嘅，其實有呢，真的哈，所以皮炎炎都冇健康。唔係，我前日參與下配掉，然後我就想講，跟唔係配嘅腫，腫以來，當腫啊！我就越前家又有一啲啲燒啦，所以因為血下手面唔會抽，所以我就去抽血檢查，檢查，然後呢？結果他就繼續講血糖太高，然後我們家有遺傳的糖尿病，哎呦，所以我自家就會講，然後就等於個出嘅你嘛，冇到該長途，還沒有到啦，可能前期，對，他結果就控制體重啊，然後運動，哦，真的哦，真嘅，我以為你戒酒而已，也有。好，那你現在一個禮拜做幾天的運動？係講有時間就去跑步啊，落水就那個就是去那個跑步機，然後上一個禮拜上1天的那個健身課。然後我買了一個東西，很厲害。一個禮拜才1天哦？不是啦，1天去健身房，其他給去健，其他去就自己啊。OK 啊，你買了什麼？你買了什麼？買了什麼？那個回彈的那個滾輪，那個我只能出去，我就回不來。不會，可以。我真的。我長麥些走。就是趴在那邊。對啊，睡到天亮，那什麼天亮？不是，你要買那個強壯一點的那個，你就不會把它壓壞。哦。啥意思啊？你不要買那種，你怎麼明褒暗貶的感覺？你不要買那種單輪的，對，不要買太便宜的。那個便宜的那個，現在是什麼健康頻道嗎？對，你要去買那個大一點的。有3輪的。3輪的，我買3輪的。我是有一個人朋友送我的，他回去以後他會自動反彈回來。對呀，就是那個啊，他也可以自己回來啊。對啊，有點哦，那很好啊。我就是從20下做到現在可以做100下。也不一定，我不用動他就自己回來。你不一定彈得回來，好不好？哦，真的哦。有沒有練呢？啊，兩枚充電嘛，充電配銀杏上示範衝散狗嘛。對，有買機考嘅搞本太極啊，有上嘅。有上癮哦。其實我一直去感覺吼，從細個摸埋難就係，你會講就會從，真緊啊。講摸埋嘅難，對我就講來動難。唔會講就會從。但係一側身咧動難趴的動難。唔係啦，梗係因為可能他傳統嘅樂器會去到又困難啊。咁個呢度鬧熱，小康老師的伴奏馬該都走得。哦，他都不傳統啦。哈，對啊，不是啦，不是不傳統啦，他可以配合。跟着老師走就對了。對，然後你唱得不好，他也會幫你一起彈不好，這樣。所以哇，他幫的忙好大，就不會有違和感。哦，就是等於把疏失都放在他們身上，對，就沒有什麼問題。對，冇啦，會講就會衝啦。會講就會衝。加講幾拜，講吸煙，加講幾拜就做得。會抖練啊，知道真的。硬糖硬練到你有盼辦公，真的同佢咬絲韻咪衝到動張動準。懂後懂，我就模仿嘛，其實唔係先就看樣片啊，模仿就好啦。其實名路當個未動到，就冇強人嘅版本，係傳統嘅就看天川呢個比賽。真係要閃啦，講真嘅，要閃。你個想學要閃去學，一定要學會，知道。係啊，盡量香港練未做得啦。對，冇上山過就好。冇講言語講我嚟打歌嘅，啊仲硬學。一天唱都唔冇，係硬學，某一天，意有所指哦，還跟某一天哦，有的人說不定讓你跌破眼鏡很好哦，對啊，好，所以我們今天就來看笑話了，好不好？沒有，其實好好唱一首成名拿到成績，也是一個很用在眼前呢，就坐在大狗誒嘞，好，那相信佢哋有練習啦，好了，那我們歡迎 TV 啦 ，TV，我這最近真的很紅，但我看到唱歌也是越來越爐火純青，越來越進步了，越來越好，羅哥剛剛在讚美這位歌手，對，我在裡面在羅哥州的傾向了呀，哦，那我跟你連愛來都愛看佢嘅，真的哦，啊，你要趕快把手機丟掉。沒有，後來他爸爸就規定不准了。真的，唔會啦，佢這位樣片還不差啦，還不錯，真的很棒，真的很棒。來，要 V 很多恐龍偶像，帶來落山歌。其實我以前聽大家從傳統嘅就知道，
弹起来轻简单，不过这个要花个时间，感就知道，哎，连旋律都记不起来。爱早，两山偏南，三一六。落了你那，三人莫可。情未眠呐，一生留。顾见son了你那，哎呦，哎呦，欢迎各位参加传统组哦。哎哦。多臭屁，你知道吗？他说这种老山歌啊什么，他从小听他阿嬷唱，但对他来讲不是什么问题。没蛮问题的嘛。嘿，嘿，都是在发葱的以后啊，对，好啊，不错呢，真的好。哎，人家细细时间咩，山歌啊，哦，没练习过。没练习过，自然就会冲的哈。哎呀，自然就会耳濡目染，就躺阿婆安尼冲，就不会。阿婆咩冇冲。没冇冲，懵懵到嘿啊，还就糖一摆就买了。最好嘿啦，糖一摆就买了。糖你彪逼嘅，对他吃只两边有欣赏啊，同讲吃只很给冲一摆。太有信心，有信心哦。有信心嘛？哦，確定，每個，切推每個。哦，啊，唐先生公平唱幾個先生。好來，呢恐龍偶像，實在冇簡單，也個唱山歌啊，我能夠唱，而唱到按順嚟講，以細喎，尤其本身就唔係講唱人家傳統歌嘢嘅，在也個咬字方面，是要咬得緊張，原來講也做到親講，但是唔係講親言呐，哦，做嚟講，但是係冇親言，哦，冇按言論，冇按用言語，但是佢語言。做嚟親講，也個語言做嚟親講，所以嚟講，呀，恐龍偶像，佢哋唱嚟相當好，相當好，冇簡單，咁啊大哥嘅冇，唱評審先生卡牌唱幾個先生，哎呦，幾個先生在眼前的唱音先生，哎呦，在眼前的過關的有你，真的大哥嚟啦，難免，哦，這首歌叫做什麼歌？新歌？偷偷偷這樣偷摸摸的，偷偷又摸摸呀，偷偷摸摸，你是要唱這首嗎？是不是？偷偷摸摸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恐龍偶像偷偷，偷偷瞄瞄。
在你的床边，云朵漂浮着点缀蓝天，凉风也轻轻吹着晴天，像是你微笑着的眼。有了你，一切就像春天，温暖包围了我的世界，幸福甜蜜着陪着入眠，舍不得闭上眼。难过的时候别低着头，我就在你身边守候，害怕时候紧紧抱我，一起走过孤单的时候，记得有我牵着你的手，带你看浪漫美丽的星空。偷偷喜欢你害羞时的侧脸，偷偷喜欢你开心时的笑脸，用心记住所有关于你的每个瞬间，我会偷偷的想念那些你的一切，偷偷喜欢你孩子气的鬼脸，偷偷喜欢你看着我的双眼，细心拍下所有属于你的每个画面，我会偷偷的怀念那些和你的热恋没期限。月亮皎洁地挂在天边，猫咪懒惰着打着哈欠，随性散步在路灯街边，所有画面因你而美。有了你，一切就像春天，温暖包围了我的世界，幸福甜蜜着陪着入眠，舍不得闭上眼。难过的时候别低着头，我就在你身边守候，害怕时候紧紧抱我，一起走过孤单的时候，记得有我牵着你的手，带你看浪漫美丽的星空。偷偷喜欢你害羞时的侧脸，偷偷喜欢你开心时的笑脸，用心记住所有关于你的每个瞬间，我会偷偷的想念那些你的一切，偷偷喜欢你孩子气的鬼脸，偷偷喜欢你看着我的双眼，细心拍下所有属于你的每个画面，我会偷偷的怀念温馨和你的热恋没期限。我们跟随时代潮流走，现在亚洲场景全部直翻呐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跳跳摸摸，摸了跳跳摸摸嘛，跳跳摸摸，跳跳尿尿啦，比较有那种感觉。跳跳歌哎，是哪来有第2张专辑嘛，生平的第2张，听一种，第单曲吧，单曲 ，TC 数的单曲，哇，厉害哦，好够啦哦，真好听呢。无啦，你啊跳歌吼，迄艺术师申演个伊只制作人，因讲制作人，制作人，今日老两个朋友，寿司真好，维里安呐。我想讲，有化妆的罗斯峰了，有 P 图的，有 P 图，隆重请我看啦，故上个想讲啊。有钱又有闲哦，买过来冲啊！为什么有钱又有闲？为什么10年前他没有帮你做啊？现在才帮你做？你阿凤了呀？谈个 demo 啊，叫本来谈。这歌该不会本来要给韦礼安唱的吧？还有红安斌呢？冲空跟那模仿就模仿就。其实，在歌唱圈有很多这种的。哎呀，你看艾比亚家一样，本来也是
要给很多人，要给红龙红什么的，哎，他不要啊，不要给我，哎，叶启莲啊，变世界明星。哦，罗哥有爱用给各位吗？像买水啊，买水是为着爱情不如意。这首歌本来也是要给叶启田，他不要啊，哎，给我捡到啦，哎呀，是不是？哎，早期很多呢，很多都这样啊。青岛狗尾段，但他不是啊，他是有钱有闲啊，对啊，有钱买狗尾还赚到男朋友呢。哎呦，如果我哋翕 MV 嘅時間，我想講，我翕哦，嗰時候就有缺了找女主角，該拍 MV 有青島該網紅然後藝人啊，有相片啊，有相片啊，哪一個是？那一張係男朋友。右邊該集，哦，好可愛哦。阿本呐，阿本，你的男朋友在你的 MV 里面出现了。哎呀，哦，那你这 MV 是花，哎呦，哇，连展瑞都有，对，展瑞都后朋友了，全部都你后朋友。他们去你有花一点费用吗？我都每个人我都有包红包，包红包包多少？2000、3000，行情价。有些人2000呐，有些人2万，这不方便详细说是谁啦。就一个车马费了，对啊，车马费啦。他们友情赞助嘛。对，这些年轻人本来就是要互相，因为他利用人家就是要还的，到时候也是要去给人家利用啊，黑毛。互相利用你他嘛。哦，真的？那你这一次拍这 MV， 然后就认识了这个女主角。那你下一首拍了下一次的 MV， 喂，没了，应该大部分都是这样，不是吗？啊，这样可怜的哦。啊？你问我不知道。对啊，我原本女主角要找吉娜。哦，你怎么不找我？原本要找你啊。那你应该找李秋霞老师。哎呦。对啊，你不是荧幕情侣吗？有钱，做的。不过讲真的，我觉得他唱歌的进步真的是非常大。吃菜发了，吃菜发了。喺美里面有一批錄音室錄音過後，然後發現到，原來中國我注意到很多的細節有嘅冇嘅。應該咩唔掂呢？咩唔掂？就衝就會了。佢好嘛東西都會按用的，佢就笨懵懵到就會了，佢咩唔錯就會了。好，你回去了啦。真嘅唔掂啦。哇，下面這一位也是我們鬧熱之星，哦呀，也是征戰很多的這個比賽哦，蠻難都看得到。係啊，出唱片哦。這利用愛哦。係啊。他每次利用我都會 take 我。黃洋。蒙 Q。陳明 Q 帶來3個字。哦，來。大家好。你安尼節目按舊誒，因為對啊就山歌啦，傳統嘅山海調，應該冇乜問題。一鬆嗎？冇，其實我以前同大家從傳統嘅就知道，
弹起来轻简单，不过这个要花个时间，你就知道，哎，连旋律都记不起来。硬皮了，超猛。对，不是旋律的问题，就是跟老师还有懂得，还有很多的细节。有你医生演唱好一条，真的，就这样的管对啊。会长没有啊呀，还有另外一条。落台，安乐是那风啊，爱就来黑上路那，出头了看那做啊，也爱懂路那。怪词嘞，怪词要先讲一下啊。生年前搞矮啊，生年前起身还不落啊，压还懂落啊，这样改一下，他穷用穷一条，对，也做很多穷 Q 出，超。啊，俩班俩只鸡发跳山，其实我以前有唱过传统黑米农挑，哦，对，然后是改编版，哎呦，没我是唱流行嘅版本，有乜嘅流行版本？有啦，就是改编版，其实就一样，对，也是在这里唱，才两天唱，只是旋律节奏不一样，嘿，超。你人讲哎呦，莫爱呀，嘿，明白呀，头发流行啊，莫都爱用啦，莫按用，没 pop 啦，没不是 rap，对，不是 rap 的感觉，就是比较轻快，他轻价的，对，轻快一点，对。嗰樣是對你嚟講會懂挑戰冇？嗰樣唔會啊，因為佢唱係流行歌曲，對人嚟講，跳歌嘅喊下好，根本嘢就挑戰動態。根本嘢係動傳統嘅歌曲，對人嚟講就輕難，因為我以前就唐太家唱嘅就知道啊，我這個就會彈就好，唔是唱啊，我這個來學嘅時間就知道哦，輕難，全部記唔起來。真的吼，有練一句嘛？我就發動到時間去彈太以後這個唱又唱唔出來，我就知道用方法，用方法，用乜方式？欣賞講冇，這個方法，這個方式咯。我會把那個影片樣片，然後給不用懂講。哦，就是因為三個字其實三個字嘅粵劇其實也是比較長一點點的，對，就每個字可能都長一點點。我就想說，我記不起來，也記不起來。放快，沒有，因為太長，我就會把前面都忘記了。我就想說，把它先串起來，唱快一點。你今天沒有叫小強老師彈快一點？快速版。對啊。我想說，怕老師聽不懂。哦。對。你看，馬上可以跟上。對。你這樣子會讓後面的人其實壓力很大，會嗎？他們都實力派，給掉都親力會啦。對啊，一個來自加拿大南部鄉親，對嗎？口音啊，自家都冇問題啦。雖然是客家女孩，但是這在客家方面冇乜會講啊。冇聽哦。你衝過後堂啊？你衝過後堂啊？衝兩給上了獎啊。對，講就好。漂亮。講就好，冇嗎？對，收視保證啊。那另外一位那就算了。黃志佳的音樂才華真的厲害，對啊。哦。免口衝出嚟，本腔用暗講，瘦身有成嘅音欣賞來公平一下，一定要強調一下。你聽過啊？這個沒關係，不用特別講。如果是我，每次都要提，好不好？好，這樣才不會胖回去。真的。好，免口基本唱嘅三個字，吼，你歌詞藝術啊，吼，就係我有唱歌嘛，吼。唔過講實在話，吼，其實免口本來就會講客家話，吼，所以其實從三個對你來講，就係單唱嘅曲調。就用你講嘅加糖動到邊，你就會較熟練。所以我想你講，老家嘅速度變到較加緊糖，其實那個是增加你的記憶力，好就會幫你嘅啲記起來嘅啲時間變較短，唔過糖動到白，咁樣先好。所以你也係一種方法啦，哈。所以佢哋講盡來學一種語言最佳嘅方式，一種就係唱歌，哈。另外一種方式就大家自家去想辦法，哈。嚇唔過呢，係講用免口來講嗬，佢主題會講客家話，學生個也意見。其實你就係本當到後生人，一隻學習嘅方式，就係你看你外省對學
唱歌开始。吼，该合唱歌当然客家在促腔下贴片，就係叫做山歌到流行歌。其實為啦客家話講到較長吼，會唱山歌係好學，因為佢當到嘅也係詞吼，唔係重新出來係基本生發當歌就有嘅，係所以呢基本唱到當好，呢就係最好嘅日本大家來學客家話。優秀嘅條歌曲，好的例子，對，好的範本，對嘛哈？哦，我重點要看有高管嘛，高管之後大歌會啦，唱兩位先生會徛牌，先看請幾位先生唱，幾位先生徛牌。哎呦，恭喜高管搶贏先生徛牌，恭喜高管！大哥要唱什麼歌？你唱乜歌誒？接下來一首歌曲係自家嘅創作，自家寫哦，創作歌手了，哦，對，我都馬名誒，很多數點夢嘅人啊，數點夢嘅人啊，守着夢的人，對，哦，誰在你旁邊幫你守？我自己守自己。OK， 好，來，彈一條好，彈一個歌來。小女孩長大了，早就長大了。早就會唱自家歌誒，每次蹭我。沒有，因為以前誒自家寫歌詞嘅時間就會知道起毛內容。
就是觉得自己写的东西很没有內容。條牌咩要寫就抽咧，抽，有點寫啦。唔過藝初次都冇辦法變做一張懂真實嘅作品。但是長大了以後，你就會很多感觸，對嗎？錯，因為我懂得嘅這個下個嘅世界，就會有很多畫面會跑出來，就是這是以前沒有的體會。兩條歌是跟自己喊話的歌嘛？對，其實錯，亞述歌曲其實係像藝這個到今年差唔多。在發專輯之後，出道9年了。哦，9年哎，在這個圈子，我有想到那個我第一擺看到佢一張高中生咧，特別來一張小學生呢。錯啦，都有上，就想到這種事，一直堅持愛衝過一件事情，因為當人就講。大學畢業以後，要做方面的事情就會較困難，可能大家都會把它轉成副業。可是我就是一直覺得我不可以變成這樣，我就是要堅持好自己的路。所以不管前方有多少的困難，有懂得困難嘅咩黑，就是用自己的勇氣，我就不管，我就衝了，管他的。就是破釜沉舟，不留後路，對，吃哈哈魚就衝了。對。這聽說你最近還有在友台參加歌唱比賽，對嗎？3日天師台有從對，超級紅人榜。雖然2集就拜拜了，但是你用新咩厲害啊？因為聽一首歌曲係我創本嘅阿公彈嘅。火龍果嘛，火龍果，對你來講咩一種挑戰吧？有困難，對，就咬思會有懂多嘅問題啦，就他甲強就會。跳出來，真的啊，就冇辦法。你比賽唱乜嘅好老歌？我唱落水，露水，露水陪你幾暝，天光就要離開。好聽啊，好聽啊。我若不是你的花開，免留我到啥個？佢可能比賽經驗唔係衝安用。不是，我覺得現在真的台語歌應該就是要有這種新的聲音，新潮流啊，其實這種才是新的台語味道。因為嗰陣時我唱幾首歌曲嘅時間，聽一首歌曲係創本我嘅加工，加工離開我當多年嚟，唔過我冇在節目當中唱過一部吉他歌，嗰陣時我就想到佢以前老外講嘅話，我係在小學3年生嘅時間，我加工老外講。以後唔去電視台比賽，去電視台衝過一個時間，我就包遊覽車上去看你，這樣子。不過那件事情就係一直沒有辦法實現。對，就是到外公走了，他都沒有，就是沒有圓了這個夢想，這樣子。嗰陣嗰陣時我就想到一件事情，我就叫出來咧，就冇衝破安尼。這在比賽，這唱歌就是要 hold 住，對啊，要 hold 住，不管是不是比賽，也是要 hold 住。真情流露啦，咩唔怕啦。衝啊，我就知道。張國一啊，就是到黑種經驗啦，因為也是一個很好的平台，真的，對。因為我以前唱歌嘅就大家就會講動冇感情，因為就小朋友嘛，有嘛感情唱唔出來。講係只能唱歌進步一頭，非常多。嗰時候我一下看到名錄當過這個以前嘅樣片，就會笑出來。以前屏蔽掉。對，沒有，可是我還蠻能面對自己黑歷史的，因為我覺得就是。這就是必經之路，所以我也不怕大家看，還敢愛請就一起。這個衝歌我覺得沒什麼意見啊，我看到畫面比較想評。不會，你現在很好啊，對嗎？還有我也是瘦身有成呢，對嗎？厲害的，對，還是就堅持啦。繼續加油，對這個行業有興趣，對啊，雲業起連把這繼續堅持下去。你看我們接下來這一位昶均。對啊，他對歌唱雖然堅持哈，發行沖片呢。對啊，母親節還祝我母親節快樂，真的，他各節都會祝我快樂。不是，他是把他手機裡面所有有的就是複製貼上，複製貼上。對，但是你最近怎麼？你可不可以不要祝我母親節快樂？你最近怎麼比較少發給我了？我幫你封鎖，真的假的？哦，找一下記錄。哇，他每次來都會講一次這個事情。我不是這種人啊，我怎麼會？對啊，羅哥可能通訊錄太多了。我要看一下，看是不是真的封鎖。他可能有分好友類、非好友類。如果真的封鎖了，那你也不要見怪。好了哦，
哦，是 moment 哦，好了，好了，听我来介绍啦，咩非常厉害嘅陈崇斌带来三个字，好来，听我来听。1年来闹热的录个2次，上次确诊，这次类流感，已经快好，真的哦，快好，真的，每次来就刚好中这样。我只找人家，哎呀，所以身体不好，不想要耽误大家的时间，所以就是真的哦。那你第二首不要唱好了。哈，重点是为了第二首。没关系，我们站远一点，站远一点。我期待演了。好。大家好，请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东安呢？啊，中国就觉得很别扭，对，好别扭，很不会唱。他很有角度，对呀，有角度。哎，我给他用罗马拼音去硬练的，每一个罗马拼音给他练出来，因为那个旋律啊，像刚刚孟乔讲，旋律真的很不好记。哦，对，真的难为你。为了打歌嘛，是不是？看得出来他很诚意，很用心，有没有？哇，好把它当流行歌曲在唱啊！三啊狗啊，哎呦，哎，跟狗推理会。另外一方面呢，另外一方面是动降的破音啊，因为1年来闹热的录个2次，上次确诊，这次类流感，已经快好，真的哦，快好，真的，每次来就刚好中这样。我只找人家，哎呀，所以身体不好，不想要耽误大家的时间，所以就是真的哦。那你第二首不要唱好了，哈，重点是为了第二首。没关系，我们站远一点，站远一点。我提到演了，啊。好了，我怕我生命危险。不会啦，不会。为了证明我不是那种人。哎呦，来看一下。来，哎，他真的我留着，我没有，他没有封锁你啊，我只是已读不回而已。没有，都没有看到已读哎。我打开，我看了一下，全部都是过年过节的，平常你任何节日，连99重阳节都有寄来了。对啊。但端午节快到。你清明节有寄吗？没有啦，不敢寄了啦。对啊。哎，罗哥，你迪给他如果寄那个什么快乐，你下面按个哭还是笑就可以了。哦，只要有表示已读，按有的意思，随便敷衍一下就很开心。为了不伤你的心，我们越挫越勇，真的越伤我越想要就是真的哈，那我就不回了。哎，不要这样子，哎呀，不要这样，难得。哦，来英子那好心嘛，哎嘛，冲出来了，唱评审欣赏，提个欣赏公平哈。好，来中间哈带来一个三国志，三国志的唱腔佢本身就当到中强听，啊，但是你今日唱出来，也有一种人讲，一般人讲反强啊，特别强，有特别强，有嘅来牵连嘅道理，由上咗由下，来嘅了言啦是皇上啊，来牵了连啦，往下，啱啱按到有頭有尾，大家好多人要，雖然講要唱上嘅連，
但是有欠下来，迄模样嗰個冇辦法結束。係表示講，其實你有用心去鑽研啦嚇。當然啦，廖導師可能對葉導嚟講，個阿哥有錢嚇，廖導演會唱錢嚇，冇有意而唱意嚇。也到去演，就可能以平常在講戲演的時間，就恩驗學士的時間。會溜嘅時間，會溜嘅，也會痛啦，也會痛，但是多少演就會飄走啦。但是佢整體來講，佢比嘅三個字，按樣來唱，一般人就啲講，佢開口就會啲講，也係三個字強韻。至於講一樣完全都爭，尤其嘅後生人。平常小唱的話，難免演一天會嘅按到飄走的事嘅，飄走。佢將我作嘅嘢冇作爭咯，就變飄走嘅，但是佢好多水面係你同佢作戰來爭，爭嘅迷韻，樣就算歸屬嘅嚟講，樣也算做得算通過咯。再加油，再加油！雖然要學我們傳統的神歌，真的。掐幾個欣賞，不二人選。哦，真的，跟他學，就特別清楚。我第一個，按你唱是清清楚楚，所以等下我下以後會把起來。有本大哥嘅發啦，有開點白石嘅嚇。阿用先了，看有高管嘛，請幾個欣賞卡牌。金鐘，高管請贏欣賞卡牌。高管。牌子太重，恭喜高管，阿牛就坐在打歌了呀。打歌，你们会带什么歌哎？就是我前一张专辑的主打歌是《压压惊》啊，这已经打到快烂掉了。压压惊。但是最近呢，最近呢，动豆呢，就是说观众朋友回响。好，因为唱到烂掉，听到烂掉，就说改成电音版本的。电音版本好多，不管是后楼高树啊，哈嘎高树，还是说像对岸的一些歌手，都给它改成抒情歌变电音，哇，这个翻红，你知道吗？会改成电音就红了呢？但不一定会啦，但是这是一个条路嘛，可以走走看。像向慧玲爱个敲龟，对，这个敲龟，曾伟忠的这个必损嘛，还有像对岸的这个科目三，就是都是翻成电音了之后，突然从抖音上面红起来。唱片公司也是很用心，好，从我的这个制作人这边，然后找到你知道半桌二人组冯伟杰，他的这个外甥啊，专门现在在做 DJ 的，也是非常非常超级这1-2千块的价钱就帮我设计出来，真的，有没有唱电音版？今天唱电音版，而且还带来了我资深美少女的这个舞群，本来是要带一些，本来是要带之前的15到18岁，但是今天偏偏不巧遇到国中的会考，哎呦，我的之前美少女都去考试了，你之前美少女都去恐龙那了，今天这个考试，所以之前美少女把他们的阿嬷们带来了，哎呀，对，欢迎阿嬷们用阿来唐两经典画面，对，莫强用的天影的哦。爱情做袂到，心肝这呢乱，搁再痴恋我是戆人。雄雄听见花娘叫我唔通，情场失败唔免心寒，有情的人后一站下鬼外等。爱简单，相处哪会遐尼困难？真情付出，我心沉重。想起时情真美重，夜夜要乱。到如今，人去楼也红。爱情做袂到。心肝这呢乱，搁再痴恋我是戆人。雄雄听见花娘叫我唔通，情场失败唔免心寒，有情的人后一站下鬼外等。
相爱简单，相处哪会遐尼困难？真情付出，我心沉重。想起时情深意重，夜夜要乱。到如今，人去楼也空。爱情做白工，心肝这呢乱，搁再痴恋我是讲人。雄雄听见鸡娘叫我通通，情场失败不免心寒，有情的人后一站学会换等。爱情做白工。这呢乱，搁再痴恋我是讲人。雄雄听见鸡娘叫我通通，情场失败不免心寒，有情的人后一站学会换等。好，谢谢唐军，哎呀，谢谢各位资深美少女。那个酒醋阿姨，我们 FD 老师讲的，海尼根的酒有赞助黑吗？酒醋妹啦，什么阿姨，你这样对不？对不起，酒醋妹啊，小姐，妹子们，对，是梦，对，哎，只是他们刚刚前面两个很辛苦哈，前面两个是哪个？啊，两个是哪一个？哎，TVB 哦，前面两个跳的哇，非常的有劲，后面四位姐姐钓鱼。哎，你这样你在做生意不好，做外单工啊？啊，你们这个酒醋可能生意很差哦。没有。 70几岁了，真的要干70岁，看你可以吗？哎呦，你只会这样而已，好不好？我应该绝对不行啊！对，哦，对，什么太极啦，哇，谢谢阿姨们，谢谢姐姐们，谢谢姐姐们，谢谢姐姐们，谢谢，可以，好，你想要留下来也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对啊，自辩，对，赶快去酒醋一下哈！来，罗哥好贴心哦，还爱心的哎，黑色的爱心，这客家老板你知道吗？3颗就够了，爱心的，3颗就好了啦，3颗就好，罗哥才给我2颗，真的吗？晚上还要赶到整瓶给你啦，哦，真的吗？对啊，那我再分你20颗，谢谢。所以刚刚其实唱歌之前我应该就要拿给你，对啊，谢谢。罗哥想先看你出球一下，3歌还好，然后3歌要唱的好。哦，这个电音歌曲结束了哈，有不同的感觉。好，接下来你有什么计划？对，因为其实从前一张这个丫丫琴哈，丫丫琴出到现在已经1年半了，他目前在筹备，唱片公司帮我们筹备第2张专辑，好，也是 Holo Go 10首歌，它里面有1首歌呢，一样安排一首哈嘎 Go Q， 也是我自己写词写曲。你上一版没有下吗？上次有1首啊，这次一样再1首啊。对，那这次比较不一样的是，上次有请到我们谢雷大哥哦，对，哇，这个也是很大的荣幸。因为青浦嘛，在青浦，这次请到这个金钟影帝啊，来跟我合拍 MV 之外呢，也要合唱一首歌曲，徐亨大哥。对，哇，而且就是也都没有跟我喊什么价钱啊。有一次在吃饭的时候遇到，就他很重情重义，对他看到我就说，哎，长君啊，高音好亮哦，我就有没有机会可以合作，还回去弹一下，他马上就成了。哎呦，真的，我觉得说啊，那天真的好幸运哦，我只是去吃个饭而已。然后他 MV 也会加入，他重点原本是 MV， 最原来，然后后来我就跟他拜托说，啊，只来拍 MV， 没有唱歌，怪怪。啊，他也很客气，他说。我真的不是很会唱歌，真的不好意思，怎么样？你看黄以玲那一首《零星的瓜》，真的，他在里面，你看对啊，红的这样子，周淡友，对，好有味道。他刚好他最近也比较缺钱啊，没有，对，大家都知道，比较辛苦一点，所以就说啊，君，我那时候真的是受宠若惊啊，真的，他就直接赖里面直接写君兄。
，MV 绝对相挺到底。哦，对他直接这样写，我就说。那唱歌的话，我说我请一样志峰老师嘛，就都好朋友很熟了，写简单一点啊，不要写太难啊。他说 OK， 那不要太难，他就愿意合唱，加上这个这个拍 MV 这样子。然后有时候其实像我们上一张专辑，因为你买这个菜鸟嘛，有些节目像你的这个开战的，到现在还是去不到，去不到，因为开战已经倒了。已经去不到。对。所以就是说，希望看看有没有一些前辈啊，提醒一下一些新的节目可以再开创，不要再说第一张。优秀的作品先做出来。对，不要说优秀要先做出来，对，做出来之后，希望可以让更多广大的这个观众朋友能够听到我们的作品，这样子。你有作品的时候，既然自然而然这个节目单位就会想邀请你，你上去就有所本，就可以讲什么东西。对，因为其实谢谢大哥他很忙啊，他很多人要带，他今年又要再出新专辑，他今年自己又要再出新专辑，所以。不倒翁哎，对，真的，真的，反正就是这个常青树啊，宝岛歌王常青树就对了，屹立不摇不倒，真的向他看齐。对，他哥就比较忙嘛，所以有时候就说谢哥，我们一起去个哪里啊，去上个节目，一起去做个表演什么，他忙没有办法。好像亨哥他比较闲，比较闲一些，亨哥也很棒啊，就可以跟着他哈，一起去，然后顺便又打歌 ，MV 又打歌。对不对？哈，那期待你的新专辑哦，期待你的新专辑哦。对啊，谢谢金娜姐。来，接下来这位美女来，谁啊？妹哦，王秋英带来落山歌。四季八节，因为我嫁婆，佢不会冲。哦，你嫁婆不会冲？我就想啊，反正我有一个救星，然后就打给那个我奶奶说，奶奶我要唱那个老山歌转去，对，然后他就说，那唔会冲落山歌呢？你冲嘛，平板呢？然后佢就讲，是呀，这是最难的。然后我想说，哦，天哪！
没有想到，何宇文会唱客家山歌。哎呦，有些冲诶，你条看个姜条。我刚刚在镜头在45度角，有点像何宇文。可以懂演讲诶，懂演讲啊，对嘛，嘿啊。何宇文一讲啊。对呀，身材以后，对呀，要看肉，开心很开心。给英国啊，慢饮论喊他露，好吗？放下重担，如释重负，手汗都出来了，脚汗。你在踢100冲吗？传统歌诶，踢100，从来冇试冲过，从来冇冲过，哦，冇冲过，从来冇冲过，有糖果啊冇冲去，错，完全冇机会冲。完全冇呢，真的哦！你之前来的时节都会参加，都会特别给发，对，就冲几家表演啊，做几家表演，也有我自己的。你们要冲呀，好几球诶。差不多，应该整有1个月，1整月的时间。就我一知道有这个单元呢，我一开始还想讲，冇会讲，唔敢，但是因为我架婆，佢会冲，哦，你架婆会冲，我就想啊。反正我有一个救星，应该对，应该会做的。然后我就就是那个 sample， 然后听了几首，然后我就讲啊，肉笋果、冬后糖、吃坤，然后就打给那个我奶奶说，哎，奶奶，我要唱那个老山歌哎，转幸福卡，你老奶奶，对，然后他就说。我唔会冲肉山歌呢，你冲嘛平板呢，然后佢就讲你是呀，这是最难的。然后我想说，哦天哪！对啊，一般入门款好像是。对啊，是吗？我觉得老山歌好像比较好唱的样子。真的吗？对啊。吃到平板，糖有了他松呢。哎呦，你可能阿公头发会矮显的冲，你就会冲平板。对，哎呀，对啊，我根本肉山歌反正是乱冲啊。不是，冇啦。那有乱冲。因为我定安福卡冲，然后我老公你就讲，哦，东南堂呢，他说我唱的很难听。你有老公啊？他有啊。我最近刚结婚啊，结婚某一丢啦。有小孩了吗？很忙啊，他是夫唱妇随，给他老公每天讲书。哎呦，哇，好棒哦！弹 keyboard 的，哦，也是我们这个相关性的演艺圈的人，哎呀，很棒啊！以后哦，安尼这个唱完了，冲顺了，可以慢慢同歌嘛。我们本音欣赏来公平哈。好来。好其實今邊唱嘅羅山歌凍好呢，係彈出來係凍緊張嘅。其實學歌係咁樣興趣係，你越緊張。練習到越到白，唱出來嘅分數會很下好，因為你很謹慎嘛，哈。咁講係講真嘅愛唱到很下好一些些哈，就係比如講總愛哈，那該彈起來唱開條腔總愛。總愛喲。總愛哈，其實在唱歌嘅技巧方面，你只要想成把它加重音就可以了。就總愛喲，總愛，這是沒有重音，總愛喲，這就是重音。所以其實從山歌冇買難呐，時拗長來吼，韓國樹木有些樹漿，按用就凍好，體育擺從按凍好嘞。哎呦，有天分哦，有天分，有信心了。你以後來都會發你唱傳統。對，你完蛋了，開啟一個新的道路啊！對。不過重點係根本有高關嘛，先來唱評審欣賞卡牌，先看奇怪欣賞唱卡牌。過關嘞！哦，唱音欣賞。哎，過關嘞！恭喜K大哥了，有新歌嘞哦，新嘅作品啊。呢首歌叫係《做唔嘅 baby》。做唔嘅 baby，你知道有些熟嘞。老cha V。陈 V 啊，陈 V，你给人家改姓了？对，忘记对，陈 V 强哈做嘅，强哈他做嘅一条轻强加的歌啦，一会他。还好他不在，他如果在，听到我一定很难过，连我的姓都把我改了。对啊，嫁人了就这样。你会给我？只闻新人笑，不见旧人哭。来，陈 V，做两个 baby。
做底，做唔结 baby， 做唔结云，做唔结天公，天地你带我彼此在隔壁，来天了比不死情。你做底，做我结 baby， 做我结云，做我结天公，将带我去心中看唔下，带我去海顺入夜，爱到本你所有嘅心，真嘅情缘。来了感情，我喜欢你唱歌的声音，声音就像爱在天堂里。我做底，做唔结 baby， 做唔结云，做唔结天公，天给你带我彼此在隔壁，爱的了比我事情。我做底，做我结 baby， 做我结云，做我结天公，将带我。真嘅西游记啊，流淌来难记啊，西游记啊，流淌来难记啊。有啊，这首歌有谢伟如的感觉。对，谢伟如今天有来吗？我刚有遇到谢伟如本人。陈明宇啊，陈明宇，陈明宇，我记得每次冲过2条沟哎。你这一个人唱画面很好看啊，比较好看，对，比较舒服。方便一讲，舒服多了，嘿啊。2条沟咩客家天师腿嘅福喜來，點會做運動嘅係冇？睇下來運動，睇下來運動嘅代言點會？哦，真的啊，我偏愛跳歌啊，大家都在講運動啊。就有先生搞你有蠻做運動啊。冇錯，然後我去我播表演，就同愛衝，我同人家衝2條溝。係啊，先衝我同老開心，這個同他家互通啊，用啊。對啊，就一起在那邊。而且被你叫 baby 多開心啊！謝謝。然後有時候我就會帶那個海報啊，然後就跟他們說跳最起勁的那個，我就會發海報這樣。帶你去搞嘅嘛？那麼廉價，還是有成本？怎麼很廉價？海報不能就要用送你的。對，比較感覺，對。因為我每次出去我都會設計，我會自己設計，然後就每一次就會有新的海報這樣子。哦，你請不會畫圖？對。你之前嘅專輯咩？去搞吧？海報然後還去影印呢？對啊，錯，我就會把它算在我的那個成本裡。哦呦，真的哇！然後歌迷太多了，粉絲太多了，一定要送。他經營很久了呀，你們單槍來行業啊，你家家發通一朵啊。哎呀，哦，謝謝大家的照顧，謝謝。看到大家都有好成績，真的都覺得很開心，真的。沒黑啊，街頭藝人也是很厲害，真的，優秀。那你接下來有什麼？希望今年會有新嘅轉型。新嘅係母語嘅嘛？母語嘅。哦，對呀。自家創作，努力中，對，沒錯。哎呦，加油！我來愛老公，係愛嘅資中人。哦，當然啦。那就是厲害了。肥水不落外人田啊，聽說會。那明年一定入圍沒問題啦，對嗎？他就說：趕快加油！他就說跟老婆一起工作很累，很累哈。不能罵，不能講，對啊。對，沒有，張清輝演嘎。真的啊。不過台起來要有共識啊，為了作品好。這種磨合是必要的。對。加油！好，那加油哦。哦，接下來這一位來，就係黃子嘉帶來平板。來，彈開啦。彩虹。
比赛嘞。哎呀，刚才董出必须某县传统组，真的嘞。哇，我从来都球去。哎，上那个银耳高加油嘛，球，哎。那边乖乖啊！你很会抢镜呢啊！对啊，后来就照自己的唱法唱。对没啊？哎，你有时候乖乖唱啊，观众朋友都在看个高兴。哎，你那按唱，观众朋友特别注意。然后大天使用了。摆的。对啊，老多天使。之前的比赛时间就有在看那个传统组录样，然后俺个脑就会脑补啊，就说那个时候俺应该按那冲，但是有的时间就。Q 唔到啦，闭嘴去。跳下去之後，似隔嘅想法衝就出嚟啊！這個我冇法度。唐人醫是人演的，就想過，做安尼衝天裡面，真的你去搞衝的時間，哇，東南，東南，我唔記得，係嘛？但是對，這個人還不知死活。他說他用少安槍來衝啊！哦，真的哦，少安強哦，然後用少安強，而家跳下試驗就衝唔好咧。少安強。而家小很強，會較好。係啊，吃寬嘅，吃寬啦，冇吃寬啦。就用衝加下嘅平板係啊，係就兩機啦，兩機好了，小很強的彈過來。你就可以試啊。聲音有種啊。差唔多嘞，係嘛？連我們壯老師都打不下去。壯老師都想要給你打個綜藝節目。車禍現場。哎呦，難為他了，真的。誒，唔過日本大係衝搖滾的嘛，搖滾的，大概都帶我去來衝搖滾的。對啊。我實在發衝正經傳統的冇人厲害啦。Q 唔到那個音啦，因為就感覺上面做得下面做得那個 range 動。冇都發安的。沒關係，沒關係啦，你就 on your way 啦，隨便走。我們想要聽你帶來新歌了，但是看能不能過關啦。對啦，來，唱幾個欣賞公平啊。自家你勇氣可嘉。哦呦，哇！楊萬講你嘛，一個山歌啊，有人講係山歌唱出上邊強，各人唱出各人強。唔是講一天我就萬人唱嗰張對，你是有咬章。有人要做講就好，就40多張吼，夾個4吼，可能因為自家要講小頑強吼，所以泥沙叫講泥沙啦，吼，就講彩河邊叫太河，打，所以有啲意思，佢無強樣無相干，但是佢我有感覺佢要唱出嚟強音哦，戀愛就好唔到。老師都看不到你的車尾燈。沒，我講乜嘢啊？夾邊唔係講樣啊，因為山歌係講我講人要唱講人嘅強，佢嘅強要較特殊嘅，有啲唱啊，都泥沙溫水做扮演，強樣一面向樹葉，佢要調過去，就變得冇樹葉到，嚇，冇去發現雖然狀樣。彩河邊佢都唱到，哇！想講比我家下都談佢練習加好多嘅，問題要不喺泥沙佢溫水做扮演家，他冇做面啊，你講韻面冇做到就變嚟過去來。其他嚟講，實在講啦，佢作為嚟講專門唱流行歌曲方面咧，就搖滾方面，能夠來一樣去按用心去學嘅嘅山歌嗬。一樣一本也好生人到鼓勵，不管佢唱來好也唔好也冇相干，重要喺度嗱，佢要心去學，要心去學，佢唱咧也個韻嗬，係咪要盡力學啊？學佢多冇？要上去學嘅，當鐵樹嘅韻，真係當鐵樹嘅韻，唔係講彈唔得咯，真係係當鐵樹嘅韻，但是佢。要多少就睇啲嘢，喺冇法冇一鬼數嘅等於前順。好唔嚇，冇上來繼續加油，好，加油嚇！要過關冇啦，都打過冇啦。我看評審先生唱奇怪先生徛牌，奇怪先生會徛牌冇？徛牌。係上一下出鏡嘅哦，嚴先生徛牌。
其实我弹去三个从都安样吼。我想来弹可以从流行歌系系就下好，所以想弹可。先不听高馆长来讲，吊人胃口，真的是气死人了啊！谢谢2位老师。哎呀，是蒙良你欣赏哦，不鼓励的。对。他一般会从真口给版本。对，我想我弹下新歌的。新歌的嘛歌的。你首歌好做现的朋友啊，做现的朋友，做现的朋友，做年的朋友啦，算是我的毕业制作啦。哦哟，你毕业了哦，哎呦，恭喜！我考试嘞，安尼论文下贴了，硕士哈，哇，太棒了！做那个文林卡书的副词，做语言类的。哎呦，古时候下就用的有18烂点，安尼。好，慢慢按先来谈，等下再好好讲。做你的朋友。愛講，酷切加六條，朋友很疼愛講，不計事情方法蹦蹦跳，朋友很疼愛講，前途加自由。嘅物件係認真嘅需要，研究模樣車，理財好無，做人兄哥有限來錯，達好生活態勢用手面色，研究模樣車。好夢，做人是世，千難萬難，人生的路，很像愛來訪。講酷切加六條，朋友很疼愛講，不計事情方法蹦蹦跳，朋友很疼愛講，前途加自由。不計物件係認真嘅需要，研究模樣車，理財好無，做人兄哥有限來做，達到生活態勢用手面色，研究模樣車。理財好無，做人是世，千難萬難人生的路，很像愛來訪。理財好無，做人兄哥有限來做。好生活態勢用手面色，研究模樣車，理財好無，做人是世，千難萬難人生的路，很像愛
修很好。这位路人甲是谁？他是导演，导演，马该导演。阿巴嘎巴，你自家介绍一下自己。泰国人呐。德里曼加西，德里曼加西。嘿啊，係客家人啊，係桃園太海嘅客家人。桃園太海啊。哦。你修很好嗎？你是逃跑的移工吧？谢谢，马拉，而且还男女穿鞋哦，对呀，头还走了就出来了。警察赶快来抓人，快点，有奖金了，有奖金了，有绩效了。哦，是什么导演？乜嘅導演啊？係啊。拍洋片嘅，拍自己嘅 MV，哦，MV，你想演嗬？你想演係咪？乜嘅？唔想演，我想咩？我想演。邀請你做 MV 嘅主角。哦，做得啦，冇問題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希望有不敢翻爆就好咧。謝文強嘅歌啦，哦，真的哦，謝文強。加一條歌係人家新專輯嘅歌，知道吧？去年是人嘅新專輯，安尼。哦。係唱樂團嗎？高條鳳嗎？高條鳳，係算我嘅畢業嘅作品啊，安尼就講誒，一個人會講嘛，就 Q 一群人，向下轉去安尼。朋友向下做，反思啊用。向下做出。但是謝文強唐一雷有點像火爐。火爐吧，而家喺講第八度正經有火爐嘅歌詞。我有寫18後來嘅歌詞，就難怪調試我有按那個效果啦。那首歌就會講兄弟嘛，研究模樣做嘅，講那種 relationship， 講那種關係。relationship， 而家要客家英文。佢可能係老朋友啊，你嘅卡數即係人強就係老朋友安尼，啊啲佢就係講啲學教嘅時間學嘛，但係就會講捱啲下嘅時間捱就想，你阿個即係人強就。活過來了，安尼就講，研究模樣抽離餐好麼？安尼就用rock and roll 嘅形式活過來了，安尼。安尼。尤其佢想法來真的，他好有想法，賦予趙安新生命，新嘅生命啊！對對對，給他做出來，佩服。哦，論文還做這個題目，係嘛？不止這樣，還帶了豆鹽啊，豆鹽啊，豆鹽，我們的義工哦，輪背上嘅牛腩做嘅。牛腩做嘅，還有飯豆做嘅，雲林的花生，哦，那一級棒啊！對呀，唱大家寫，就得寫嘛，就得寫哈，唔用寫，飯條啲啦，而做得講啊，記得佢打開來有嘅50錯嘛。哦，這個導演蠻活潑的哈。對啊。哎呦哎，導演你慢慢玩，我們慢慢吃。這是包花生的呀。哦，鐵條啲啦，飯條啲啦。牛腩嘅，哦牛腩，哦牛腩啊，試看呢。哎，飯條誒，飯條誒餅，哎，2塊1了以後是嘞。你們要吃嗎？哦，好好吃哦，哎，不會輸那個鳳梨酥哎。好好吃哦。那個倫貝還有農場啊，就講那個做得起那片高啊，有那個休閒專員。這種係嘛？還有世夢，世夢豆鹽呢，我們投其所好，帶飯條來。花蓮不是雲林，很多人說是這個。好像沙漠地區一樣，沒什麼好玩的。沒唔會呢。兄弟很多的地方，我們今天唱兄弟的歌，這樣。你說台西的，在我們倫貝旁邊。台西風雲的，你像每年的，比如大港開唱啊，這一些有沒有邀請過你們去？拜託，很想去唱。哎呦，大港開唱的主辦方啊，拜託，哎，這麼優秀的團體，他們是一個團體哦。哎，他不算。啊不，他是的，其中一位。你說的衝他贏啊，係嘛？而且他也愛演呢，豆鹽，難怪是周。他演很多角色啊。哦，真的。就是你要仔細看，會看到他。還是你們高條風，除了你以外，其他都是他。高條風還有其他嘅團員啦，哦，團員。好了，謝謝你們，謝謝你們，真的，也謝謝導演哈。導演林順生啊，繼續來記錄我們這個少安的這一些客家的一些事蹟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謝謝，謝謝安志 C，回頭休息1號安志 C。
那边，导演直走右转哦。讲真的，今天我们这个制作人啊，制作单位哈，这很用心呐，用心，懂用心呐，他就是希望。他这个还没接触一下传统的东西。对啊，客家歌就是要往下扎根嘛，要不然就会断层，就某年就全部是斯坦尼的创啊，后场一某创会做我们的啦，对吗？哈，要记得我们的根源呐。对啊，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这5位的新歌，好不好？新的歌哎，新作品哈，对啊，好不好哈？新作品我会给大家上出来。好，那没有多加6位欣赏，辛苦了哈，好，谢谢。按这个单元结束了，我们看下一道精彩单元了。哦。天空啊，有落水啊。你也变瘦嘞，变帅嘞。对，因为有戒酒这样子。啊，戒酒。哦，难怪没那么肿。你也很实在。蛮肿啊，难怪。之前有看肿。哎呀，都会喝太多，对，音乐人很多都是要靠酒啊。应该就吃的，我们今天讲话比较清楚。老年音乐会，哇！今日安尼节目当中啊，来到一位非常厉害的安尼客家后生人，真的係，佢除了歌手以外，還會編曲，還會寫歌嘅，還會當到對音樂才華來講，當厲害就係，佢很做過嘅原子少年，有冇？哦，佢就比賽男團嘅節目嘅音樂之中人，錯冇？哇，厲害呢！佢到嚟下發行3張嘅行業專輯，全部都有呢位嘅曲唱，全部都有呢位，但是還忙得到獎，還忙誒，唔過唔會夾咧哦，差唔多下一種應該就唔會咧。對，好，啊，先等佢唱歌，大家好好放滿記啊！好啦，歡迎一位創作才子彭百依。水呀，夢呀，大地地嘛，許多好事業。有沒有落水淚？有沒有夢見的？黑日上映，走啊走啊走啊走，就從感恩。隨便愛是東上浪一點一面，好水呀，情有情，談愛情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天空啊有落水呀，因為愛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愛像你像到水落，哦耶呀。天空啊，有落水呀，我呀，帶點禮貌，來到好隨便。有沒有落水淚？有沒有眼淚？愛日上映，走啊走啊走啊走，就從愛啊。上浪一點一面，哦，河水呀，情有情，談愛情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哦，天空啊有落水呀，因為愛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愛像你像到水落，哦耶，天空啊落水。帶點禮貌，來到好隨便。因為愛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天空啊有落水呀。因為愛容易，因為愛容易，愛像你像到水落，哦耶。厲害啊！客家後生人，哎，很久冇看到。
姐好，对，你有歌好，你好。2年前又来过，又来过，真正都几摆咯，应该有2摆吧。300，哦，来过300，幾擺哦，1擺係出新嘅專輯。Univ 金曲獎，Univ 金曲獎，有看到你，有看到沒有？指標衝過，對你這個動作很怪，衝過啊！有看到我，帥哈，有講哦，妖豔啊，那是有變很瘦，然後真的哦，哎，你也變瘦嘞，變帥嘞，對，因為有戒酒這樣子，戒酒，哦，難怪沒那麼腫，你也很實在，我很腫啊，難怪之前都較腫。对，就是有时候会喝太多就会有。对，音乐人很多都是要靠酒啊。应该就吃到你今天讲话比较清楚，没有大舌头，就 tempo 有跟上来。金姐有一般吃饭的时候 tempo 好慢哦，我都他好像是上一拖，我记得去喝然后再过来。就是有一般吃热炒跟对，那天好像是宿醉吧？开玩笑，宿醉没关系，不要开车就好了。没有，来，好好介绍一下。专系的哈嘎 Glory， 对，客家之光啊。对，叫做嗑药，嗑药哦，嗑药，哎，抽啊，抽，客家荣耀嘛，客家荣耀，不是那个嗑药，不是，对，就是希望让大家可以对客家音乐上瘾这样子，这是一个潜台词，真的哦。然后我这次的专辑其实跟前面3张是有连贯的，对，就是我的颜色都有换。这一张是绿色的，对，然后之前是第1张来这边，然后也打了台是红色的，红色的，然后第2张是蓝色的，哦，强色的，对，就 RGB 3原色这样子，然后都是用我的头当头像这样子，对，然后低着头这样子，哦，哎，一冲黑哦，哦，就只是颜色不一样，对，啊，照片都一样。照片也有重拍，我还以为你那么没有这么神啊，Jason。哦，两张专辑有吗 ？Tixon 吗？特别的地方就是我有去融合一些山歌跟古调这样子。冲跳下给跳歌哎，天公落水，对嘛哈。对啊，你为什么会想要融合这种山歌这些古调呢？因为前2张可能就比较是写我自己想写的东西，然后之后有遇到赖宇桥老师，就是我们之前有在第1张专辑有合作过，他也得过2次金曲。对，因为我之前就想说，怎么样可以让自己的专辑更有一些创意在里面，然后宇桥老师就有说可以融合一些客家的山歌，然后我就才去听大量的山歌跟古调这样子，然后我发现，把它丢到我的电脑里面做一些混音处理，它其实可以做一个翻新的效果，听起来就会跟传统我们听到的声响效果不一样，然后我就觉得很特别，我又要用这个概念玩到整张专辑这样子，加有这种混音，对，后置的这种方式，新旧结合，新旧交融，对，有点像是我们嘻哈音乐会把以前的歌曲 sample 取样，对，取样勾了，像 Blackpink 他也会找李斯特钢琴的钟这样子把它翻新。那我想说，为什么我们不能把以前客家山歌把它翻新，然后做编曲的元素？古典的东西没做的不用一类。对，其实这种很多了，这20-20年客家音乐也有很多都会把一些尝试。对啊，很多这个音乐创作人都有这种尝试。对啊。刚刚那首歌它算段落放的很多的。对。哦，大部分都会天公落水给条狗哎。段落放的很多，有的可能就1支2支啊讲，它一小段旋律起样这样子听。但那个歌《天空落水》可能他家开始较熟悉、较弹过，所以也变那个他家如果较夹都捏不掉那条歌。说真的，这一次这种金曲奖真的都蛮厉害的，这一些参赛者，这一届真的是各个高手哎，实在是杀出重围哎，唯一的男生这样，唯一男生啊，谁来哎？我跟你讲，一定会越来越厉害。哎，3中都一位呢，对，哎，你很棒哎，真的。客家专辑没有。没有那笔嘛。今年出黑转型吗？对，客语专辑。转型一笔。对啊，我觉得1年一定会比1年还厉害。哎，真的。因为现在客家就是像他们这种年轻音乐人，对啊，一定会关注度越来越高了，实力也越来越强。继续努力这样子。那天在金曲奖应该很紧张哈。敢不会？蛮紧张的，等着要得奖了。原本以为得失心不会那么重，但是我跟你讲，越到最后关头越紧张。我跟你讲，不可能。然后就会开始肚子很痛，然后心脏一直这样捶的感觉。真的哦，表
情有控制好吗？表情有控制好像没有。然后那时候柔米他坐我旁边，每次都是坐我旁边的会得奖是不是？然后他那时候就问我说会紧张吗？我说每次都以为不会紧张，但其实超紧张，还是会紧张哈，都秀啦，都秀。这不是得失心，就是在那个现场就是会紧张。那 moment 然后你就是心脏就会跳得比较快。我也是会啊，我也入围好多次了，都没有得奖的。对啊，真的。我后面都入围而已，没得奖，我就得那么一次。你比就一例会了呀，是才发哎。对啊，我还有一次碰到那个一个评审老师，对啊，他还去尿尿，然后回来的时候还跟我比个赞这样。然后你就想说中了，对，没问题的，得奖的是靠别人。我也有遇到一样的啊，真的吗？对，佩乔的制作人有跟我说。大卫哥哦。然后柔米也有跟我讲冷笑话，说叫我不要太紧张，他觉得会是我。然后还有说这是脚的英文怎么说？这是脚。This is foot。Jessica。然后讲完下一个奖项，他就上去领奖了，这样。有咪哦。今麦一例会啦，公司才发，给他上线呐，这是无人能出其右，公司才发。是，不过他也很厉害啊，优秀啊，原子少年制作人。对啊，又当歌手，嘿啊，又编曲，又当做制作人。不过做起家做为歌手，还有做制作人，给在传达上面或者是制作上面，应该会有很大不同吧？心态某空用吧。做歌手的话，我比较都是自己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找到适合自己的。比较自由自在。做制作人有时候就要照顾每一位弟弟的情绪这样子，或者说他们会想要分到多一点怕这样子。然后节目制作人又会希望有些人要站在 center， 是他的表演或颜值比较高。那有没有人会去巴结你、贿赂你这样？应该是会啦，不能说没有，但是我觉得尽量避免这样，还是要有一个中立的判断角度，公平公正。然后就是有时候就会觉得，有时候做音乐不能只想到自己，就是也要想到舞蹈啊，或者是说画面的配搭，或是编曲老师他们要怎么配合这样子。然后每一位弟弟你也要去开导他，会比较像个老师或者 mentor 的角色，那做歌手就会比较像是自己帅就好，自己帅最重要。我想要唱什么，我想要做什么，我想要说什么，对，你就做了，比较没有包袱。对。但身兼两职也很厉害啊，又可以控制人家，然后自己又可以自由自在的表现，多厉害啊！优秀啊，这真的要够优秀才能够这么年轻就达到这样子。再来一首歌，好，这一首歌呢，有一个乐团也是叫这个名字，然后这首歌叫做脆狗。脆公乐团呀，客家朋克天团嘛。感谢他们给我这首歌的灵感。真的。你们可能想必是有一起去喝酒吧？没有，还要都给我饮料。小麦水这样。一体面包。各自感同身受，觉得很脆狗这样。好，来，弹一条歌，脆狗。是客气，我们从不客气。有太多事情不是让你讲。喊脆，过去都是讲爱不打不碎，面容而安定，狂爱不住安定，狂你爱 I don't really care， 狂爱动自在 ，better everywhere。We feeling so high， 放进神经手台，秋水都台，三门大表无外，爱回头转来，爱回头转来，你真感动错一个。
发，算了吧，真的没差。好吧，好吧，好累啦，我一共发，我一共发，按动音看我笑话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拉法拉瑞准备出发。哎，爱黑胖法语不是配啥，爱黑哈卡因，但爱不会讲哈。怎么改，怎么改，怎么做到那么多错？3万大半的后上音，我准备教育他。我被人受害，绷紧神经手带，穷谁都带，3万大表我外，爱会偷转来，爱会偷转来，爱你真给弄错一个，错一个，错一个，耶，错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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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，爱你真给弄错一个，错一个，错一个，耶，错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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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，爱你真给弄错一个。错一个，错一个，耶，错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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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，错一个，错一个，耶，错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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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，你真给弄错一个。翠哥第一，你冲2条歌的吗？第一遍吗？你说还不知道？干爹哦，对，他不知道你有写这首歌。对，就是他可能还没看到我分享。哦，还蛮朋友吗？对，就是最近 MV 才有刚上。哦，张婆听听哈。第一发给我歌嘛？你怎么可以用我的对？不，他一定会蹭他，你放心。会蹭他。翠哥就到处蹭。对，不介意。不介意啊，对，让他蹭一下嘛，金曲入围者。因为我那时候就是想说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客家词汇，然后我就想到以前阿婆会一直讲银行脆狗，然后会一直念我爸爸说动词脆狗，然后我就想说在网站上可不可以查到，然后我就先看到脆狗乐团，然后下面是有客委会有一个影片说脆狗。然后他是打狗狗的狗这样子，然后我想说，这是一个很好的 idea，然后我就很想要做这种比较黑暗，然后比较饶舌的客家音乐，跟动物性有关的这样。对，比较像那种狗。又有谐音梗这种感觉。对，这一张就是贯穿很多谐音梗的东西，就嗑药脆狗，对，你都找这种谐音梗哎。是，金钱纯面面有一条狗叫北狗。北狗的话是 Bad Girl， OK， 好，北狗，对，就像 Jessica， Jessica 这样子，大家现在喜欢谐音梗，我们台湾应该是最喜欢谐音梗的国家。对，目前好像是。需要一些冷笑话这样子。对啊，81几多岁？28。你18岁哦。所以你出道到现在几年了？其实我也不太确定自己正式出道是什么时候，大概是4、5年差不多。4、5年，听听啊，做表演呢，可是做表演呢。大概是从高中毕业，差不多18岁。18岁的时候。18岁。那你音乐方面是从小就开始学吗？小时候有学古典钢琴。有。然后那家里环境还不错。然后上大学之后就想要。把妹就有去学那个吉他这样子，然后我就有去内湾当街头艺人这样。真的？那要考证呢？对，我有考新竹的那个街头艺人证照。你要考到。然后那时候就是周末都会去内湾火车站那边表演。然后最高一天可以赚多少钱？有一次他就叫我一定要唱一首台语歌，然后我就硬着头皮唱，因为我根本不会台语。然后我还记得那首歌好像是江蕙的。然后我忘记什么歌了，然后他就类似这样子，然后他就直接给我1000块，结果我唱的很不标准，然后我就会想说，好，那我之后一定要练几首台语歌，对，然后有些老人家听了就会觉得，很开心，年轻人会唱这么经典的歌，对，然后可以赚到1万块这样子，最高可以赚到1万了，对，但我要跟我的团员分这样子，还有团员哦，对，你还有相片。给背吉他是你吗？对，是我。是谁给你拍的照片？看不清。就是我的团员，也2个团员而已，就加我2个。对，那一个人就可以分5000块，多少？对。有没有以后还不错啊，1天5000，1个月也15万了，嘿。
没那么好上，只有周末可以，周末可以，平日那边都没。平日没。要不要去你家门口唱啊？去罗哥家门口唱，1个月15万了。哦，哎，一优秀呢，18岁就按优秀法嘞，街头表演可以试黑毛，都俩哈周得走上金曲的红毯。哇，3张专辑都走了金曲红毯，不简单。所以任何事情还是要坚持哈。对，然后跟金铺。对，我就持续再做看这样子，然后之后可能会借由单曲的形式，是，对我很希望可以做出那种破100万的客语歌曲这样子。有可能啊，点阅破100万啊，在 YouTube 上。哇哦，你还有 give 啊？有，可能要去不务正业宣传一下这样。罗哥笑而不答。对，有机会，对，扶持客家子弟嘛，是，真的，给不义正经哈。对啊，希望有朝一日真的我们可以在这个平台上碰面了啊。OK，希望你的音乐可以真的继续的发扬光大，持续精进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好 ，OK 啊，那今天也很谢谢你来到我们节目，谢谢石峰大哥，谢谢金娜姐，谢谢啊，安尼节目我们都要哈结束了哈。哎呀，好唱歌的朋友结交了报名，给个打电话落去09666766等台几个打电话。好，今天非常多谢所有观众朋友收看，还没有多多支持呢。旁边一个客优秀的客家人，永远一力金球奖。什么小江老师还有莫翠先生，辛苦了，安子 C。什么影片出来工作人员辛苦了，安子 C。好，下礼拜我们期待咯，已经呢正式时间呢，老年大擂台，老年强下来，在你们。